今天这个露营地呢，我着实的踩了一个大坑。车友们，你们看看这个营地适合不适合你的车来露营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宁，每天分享露营地和我的床车旅行生活。今天呢，我们这个驻车营地呢是沙坡头市区新城区的一个露营地，是在小程序里边搜索出来的。推荐的这个营地呢，说是有水有卫生间，还临湖，卫生间还特别干净。我们就冲着这几点就直奔露营地。导航提示我现在就到了露营地的附近。哪来的露营地呢？哇塞，原来露营地就是这样的，就在路边，就是属于停车位。来，我带着你们去看看，验证一下啊，这个地方能不能搭帐篷，可不可以做饭。把车停好，首先咱看看这大环境，是真的不错。有树荫，有草地，有湖水，湖边上还有一个大水车。这个地方呢，它是一个公园。大环境是真心的不错。这里呢，白天人还特别少，环境特别安静。一会儿呢，我给大家介绍这里能不能扎营，能不能做饭，能不能扎帐篷。我每到一地，首先要看的是它的卫生间，让我能不能承受。说实在的啊，这个卫生间呢是真心的干净，特别的干净，这一点我挺认同的。所以说我就安静下来，首先住一晚上。然后它的卫生间的水，我们用水笔测试了一下啊，它是200多。能不能喝呢？我们也不知道。当时因为我们车里有水嘛，也没打水。后来的话，就是有他那个当地的，就是那叫是管环保的，是管什么的来了说了，他说这个卫生间的水是不能吃的，洗碗、洗衣服什么的，洗脸还可以，因为他们这是中水处理过的水。还别说，我们这种床车呀，还是房车也好，自驾游找这个露营地都是依靠小程序来找。这不，你看看这个头发上有一个小辫子的小网红啊，过来跟我老公他们一起来聊天，来分享他一路走过来的他的旅行的不易。他们正聊得起劲儿的时候，过来了，就是我刚才不是说环保的吗？不，他就是城管的，然后来说这个就是小网红，因为他是电动3轮车嘛，他的帐篷什么他要提前扎起来，结果人家提示就是此地是停车位，不允许扎帐篷，是不允许在外做饭的。像这样呢，摆个桌子喝茶聊聊天还是可以的，但是尽量不要占人行横道。完之后呢，这网红小哥哥没有办法，只有把他的帐篷重新收起来，然后换了地方。所以说这块地方只适合于大一点的床车，就是轻客改装的床车和房车。你在车里能做饭，在这儿休息一晚，打个尖儿，第二天继续前进。那附近呢也有卖早餐的和小超市，有需要的车友们，我把位置分享给你们。导航沙坡头香山公园。